今天给你们分享一个车内怠速时异响共振的一个故障啊，然后我们今天来看一下看怎么维修啊。就是怠速启动的时候，整个车内非常大的一个共振的一个声音呢。我们现在来启动车辆来听一下。这现在启动了，就整个车内饰大概这个方位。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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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咚，很响，看到没有？就这种声音的，无论是挂档还是不挂档，它都有。加一点点油门就没有了。这就很安静的，油门加起来就很安静的。油门一松，它就很吵。油门加起来就没有，看到没有？一松油门，大概就这个方位的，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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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很响。然后我们等会儿看一下，看什么问题啊？这个基本上应该就是那个发动机机脚啊老化下沉导致的，导致产生的一个共振的。我们等会儿把车机盖打开看一下，看是不是那个机脚坏了。现在这个机脚是拆下来了，这个是旧的，这个旧的话它已经完全下沉了，看到没有？就这个黑胶这里轻轻一压就下来了，看到没有？很软的。这个新的就很硬了，压不动，看到没有？所以说这就是一个正常的老化衰减疲劳啊，而且这里还有点开裂了，看到没有？这里开裂了的，这个新的话这里是好的。所以说就这东西坏了，导致产生了一个共振的怠速共振，然后车内的话很大的一个嗡嗡的声音啊，都是它造成的。装上去之后，我们再试一下效果。这个就是发动机的悬置啊，也就是机脚胶。这个新的现在已经装上去了，然后我们去车里面听一下了。现在车子也是启动状态啊，它就一点那个声音都没有了。刚开始就特别响，整个这个方位啊，噪音特别大呀。现在基本上就没有声音了，已经好了的 ，OK 了。现在再来叫车主试下车，让他感受一下。你试，就是副驾驶这个方位是不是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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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响，是不是？就是蛮响。对，你再试一下子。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是不是？我以为是哪里共振了？没有，就是那个机脚那里掉下来的共振，知道吗？现在可以了，这。没有了。没有，是不是？可以了，好了。